今天给大家一篇很简单的文章，大家来看一看。这篇文章也是一样，我们的原则就是生词不很多，应该大家都可以认得。OK， 然后我们来看看我们这篇文章怎么样来读。OK， 好，我们这篇文章的主题叫做 The Brick。The Brick。OK， 好 ，The Brick 大家知道是什么吗？什么是 The Brick？ 谁可以告诉我什么叫 The Brick？Brick, B-R-I-C-K, brick, 五个字母。谁可以告诉我什么叫 brick？ 砖。砖就是那个砖头、砖块，就是我们拿来造房子的那个砖，叫 the brick。OK， 好，我们请一位来读一下，好不好？Jacques 在不在？来帮我们读一下。A young and successful， 来。A young and successful executive was traveling down a neighborhood street, going a bit so fast in his new, Jaguar. Jaguar. He was watching for kids darting out from beaten parked cars and slowed down when he thought he saw something. As his car passed, no children appeared. Instead, a brake smashed into 看不清了。The Jacks. 看不清了就是哦 ，OK。The Jack's side door. He slammed on the brakes and backed the Jag back to the spot where the brake had been thrown. The angry driver then jumped out of the car, grabbed the nearest kid and pushed him up against a parked car, shouting, "What was that all about? And who are you? Just what the heck are you doing?" That's a new car, and that brake you threw is going to cost a lot of money. Why did you do it? Okay, 所以这是一个事件 ，Okay， 而且是一个意外事件 ，Right？Okay， 中间牵涉到有一块砖头 ，Okay， 我们现在这个故事的主角上来的时候，他是一个 a young and successful executive。什么叫 executive？ 行政官。他是个主管的人员，他是个主管。OK，executive， 对，他是个管事儿，他基本上是个小老板级的。OK， 所以他是一个非常成功、又年轻又成功的这么一个主管级的人物。他现在在干什么 ？Was traveling down， traveling down， 他正在往这条路上开着 ，OK， a neighborhood， 它在什么样的街道上开着 ？Neighborhood street， OK， 就是在住宅区的这种的街上面在开。这种时候你都是要减速的，不可以高速啊，因为是住宅区，住宅区常常有小孩子跑出来啦，有大人走路啊什么的，散步啊都有的哈。So neighborhood street， 它不是在高速公路上，不是在马路上开，这是一个 neighborhood street， OK， 在住宅区的街道上开着，很得意啊。这个人你看他是 young and successful， 这个人是年轻又很成功的这么一个人，但是他开的车速怎么样？快不快 ？Jack， 他开的快不快？A bit too fast， 太快了。有一点太快 ，OK，a、okay? bit，a bit 是有一点点 ，too fast， 它有一点太快了 ，OK， 好，现在要告诉你了，他开的是啥车，什么车 ？His new Jaguar 是什么样的车？中文叫捷豹，这个车子我恐怕我们这些穷人都没听过，普通老百姓没听过 ，OK，Jaguar 是比我们一般的 BMW、Mercedes-Benz 还要再更贵一点的这个车子，非常名贵，它那个车头有一个豹子，豹子的那个形状 ，OK， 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这个东西，这个牌子叫 Jaguar，OK，、okay? 所以他开了一部名车。首先这个人是又年轻又成功，他是个主管级的人物，他在一个住宅区里面开。开的有点太快，一定很得意嘛，这个人哈。然后呢，开的是他的新车，而且是豪车 ，Jaguar 的车子。OK，
He was watching. 他有没有不小心？他其实有一点，他是有小心的。He was watching for kids. 他因为在住宅区嘛，我们心里面都想，有的时候常常会有小孩啊、散步的人。我刚刚讲，所以 he was watching for，他就在那里注意看着，他在可能有东张西望，注意看着什么 kids darting out，kids darting out，什么叫 darting out？谁可以告诉我？darting out，这个 darting out 什么意思？飞奔，快从什么跑。地方窜出来，从什么地方跑出来，速度很快的那一种叫 darting out。OK，比如说大家在排队，突然一个小孩不排队了，啪一下就跑出去了。他跑出去，他不排队，他跑去买冰激凌了。那个跑的速度很快的那一种，我们叫 darting out。OK，所以他开这个车子的时候，他就在那儿到处看着，就看看有没有小孩突然间窜出来的 darting out。From between parked cars and slow down, OK? 所以从那些停着的车子，住宅区里也是有停着的车子，比如说停在这个小道边，住宅区的前面，什么都是有停着的车子。那些 parked cars 停住的车子里面，在几个停住的车子里面，有没有从那里窜出来的小孩？OK？And slow down，他也放慢了速度了。When he thought，他什么时候放慢速度呢？When he thought he saw something，你有没有时候有时候感觉我们不自觉的就放慢速度，因为我们觉得我们好像看到什么东西了，就是一闪而过那种感觉。When he thought he saw something，当他想他觉得他好像看到什么东西的时候，他赶快就放慢了速度了，他觉得他看到什么东西了。OK，as his car passed。他的车子通过了，就是开过去的时候，no children appeared，没有任何孩子出现，没看到小孩儿。OK，然而呢，反而是怎么样？Instead，反而是发生什么事情了？A brick，没有小孩出现。他以为他看到了什么东西，但是没有小孩出现，而是一块砖头，a brick，一块砖头出现了。Smashed into the Jag's side door。这个 Jag 就是刚刚那个车子的名字，Jaguars side door。Smashed into 什么叫做 smash？谁可以告诉我什么叫 smash？砸过来把什么东西给打烂，砸那个叫 smash。OK，他一手过来把我桌上的花瓶给我打烂了，这个就是 smash。这个动作可以是 smash，OK，我们好好的一桌子的菜，哗，给我掀掉了，那也是 smash，OK，好，这么一块砖头出现，没有小孩出现，但砖头出现了，a brick，这个是一块砖头，smash into the Jaguar's side door，把这个 Jaguar 车子的旁边的边门给砸了，OK，给砸了。这个不得了啊！你知道那个车子是很贵的，OK？你换一个门恐怕就要几百、几千块美金啊，这个很难讲啊。那个随便一个钉子破了，可能就是要上千块美金的。那个车子很贵的啊，是豪车啊，太可怕了。He slammed on the brakes. Brakes 我们知道是什么？车子的什么？刹车。Brakes，他是怎么样去踩刹车？Slammed on the brakes。什么叫 slammed？Slammed，使劲儿。不是慢慢的踩，对吧？不是轻轻轻的，不是这个意思。Slam，啪一下，用力的，使劲儿的踩下去，突然间的猛踩刹车，因为他已经感觉到了那个砖头已经打上他的门了，赶紧踩刹车，所以我们叫做 slam。Slam 这个字还可以用在什么地方关门。？That's Slam the right。door. Slam the door。什么叫 slam the door？我们常常看到讲 slam the door，那是怎么关门法？怎猛么力关干门，大力干门。？OK，你跟我吵架，Steven，你把我气死了。我走出门的时候，我把门给摔上，那个叫 slam the door，slam the door，OK？所以 slam 都不是很轻手轻脚的，slam 是很用力的。
那现在讲到这个，他踩刹车是用 slam on the brakes， 他就是猛的这样子，啪一下就踩上去 ，OK， 用力的刹车踩住了。And back the jack back to the spot， 他把车子倒退了，所以这个动词是 back， b a c k 加了 e d， 他把车子倒退着开，回到什么一点呢 ？Back to the spot 那一点，哪一点上面呢？Where the bricks had been thrown， 就在那一点，他觉得是砖头丢出来的那个地点，他就倒退车到那一点上去，看看到底是谁这么大的狗胆，这么大的胆子，敢把我的这个这么名贵的豪车的门给我砸坏了 ，OK？ 因为那个整个是砸在我的这个边门上面，我的车子豪车的边门上。他把车子倒退了，去看到底是谁丢的。Okay, the angry driver then jumped out of the car. Angry driver, 这肯定是 angry 啊，绝对肯定这个司机非常非常的生气，气死了！你看把我这么有名贵的车子给我砸这样子 ，OK？ 所以他做了一个动作 ，jump out of the car， 什么意思 ？Jump out of the car， 什么意思？从车上跳下来，从车上跳下来吧。对，他从车上跳出来、嗯、，OK，jump、okay? out of the car， 因为已经很太焦急了。你看，居然把我的门给打坏了，这什么人呢？赶紧，那个动作一定很快，车猛然踩刹车，然后就倒退，倒退之后赶紧车子停住，就马上要跳下来。跳下来要干什么？赶快找啊，是谁干的？太让人生气了 ，right？grabbed。Grab 的是用手抓住 ，grab the nearest kid and push him up against a parked car, shouting. 他抓住了一个最靠近他的一个小孩，所以当时是有一些小孩的 ，OK， 有一些小孩，他随手就抓住，可以看得见离他很近的一个小孩 ，the nearest kid, and push him up， 把他怎么样，往旁边的一个。停着的车上面推过去 ，OK， 把这孩子推过去，贴在那个车子上，就大吼了 ，shouting 啊 ，What was that all about？ 这个我们口语常用 ，What was that all about？ 你这是在做什么？这刚刚发生的这是怎么回事 ？What was that all about？ 那个事情是有关什么事情啊？就是指刚刚发生的这个事情到这我。干嘛有砖头啊？干嘛要这样啊 ？What was that all about? OK， 比如说你很不高兴，学校分数考得不好，回家把书一丢，哇，妈妈听到声音出来 ，What was that all about? 你怎么啦？你为什么要这样丢啊？这有什么事情发生了吗 ？What was that all about? 指的就是你刚刚做的这个事情到底是怎么回事，跟什么有关啊 ？OK， and who are you?他不认识这个小孩，所以他抓住这个小孩，你是谁？你干嘛的？你到底要干嘛 ？OK， 好 ，Just what the heck？ What the heck？ 谁可以解释什么叫做 What the heck？ What the heck are you doing？ 可以，这个句子正常就说 What are you doing 就可以了。你在做什么 ？Right？ 你正在做什么？但是他加的是 What the heck are you doing？ 这个是什么口气？什么意思？The heck 相当于 the hell， OK， hell 也相当于 on earth， OK， so what the heck is 啊，这是一个粗话了，就已经有点粗话了， OK， 你什么什么叉叉叉干什么呀？ OK， what the heck are you doing？ 你到底在干什么呀你？ OK， 所以中国人可能就讲你他什么什么的，你干嘛做这个事情啊？就很容易就会讲这个，这就脏话了。What the heck are you doing？ 因为这个让人太生气了，这么贵的名贵的车子，而且小孩这样子，肯定让他情绪就这个司机本身开车的人本身就情绪就提起来了。OK，That's、okay. new car， 这是新车啊，任何人都会心疼的。That's a new car。And that brick you threw is going to cost a lot of money. Cost a lot of money 什么意思？
要费很多钱的。你刚刚丢的那块砖头，你刚刚丢的那块砖头，这个会让我花费很多的，cost a lot of money，right？啊，我问你说，哎，你这个买一双新的鞋子，那双鞋怎么样？Oh, the shoes cost me a lot of money，花了我好多的钱。什么东西花好多的钱，我们要用 cost 这个字，OK？好，你刚刚丢的那块砖头。哇，要让我花好多钱呐、啊！那块砖头让我付出很多的代价的。OK，What、okay? did you do it？你到底在干嘛？你为什么做那个？为什么要这样丢？啊，有问题吗？什么事情啊？这个已经是非常生气了啊！你看，好，我们下面再请一位来念一下，哪一位可以举手帮我们念一下下一段？The young boy。OK，Steven 在不在？Steven，来，The young boy。The young boy was apologetic. Sorry, Apologetic。was apologetic. Please, I'm sorry. I didn't know what else to do. He pleaded. I threw the brick because no one else would stop. The tears dripping down his face and off his chin. The young pointed towards The youth. the youth pointed to a spot just around a parked car. It's my brother, he said. He rolled off the curb and fell out of his wheelchair, and I can't make him up. OK，所以这个小孩解释了，这个小孩被逮住了。The young boy was apologetic，什么意思？apologetic，你看，猜这个字形可以猜得出来，它很像什么？apologize 或者是 apology，对不对？它是怎么样？它是很充满道歉歉意的，道歉的。was apologetic，OK，、okay? 它是充满歉意的，他在那儿道歉。Please，我们不知道人家名字，我们只好叫 Mr. 先生啊。Please，Mr. OK，Please，、okay? 拜托拜托。请你不要这样。他说：“I'm sorry，我很抱歉，but I didn't know what else to do。但是我不知道能做些别的，做什么别的，我没别的办法了。OK，I don't know what else to do，我没别的办法，实在没办法，所以我才丢这块砖头的。哎，怎么这样讲话呢？He pleaded，plead 什么意思？plead，注意这个 ea 我们要发长音的 e，pleaded 什么意思？”他在干什么？Pleaded，他在求，恳求，他在恳求的口气。哎呀，真是很抱歉，抱歉啊，真的抱歉。我不知道该干什么，我实在没有别的办法了。OK，I didn't know what else to do. He pleaded. I threw the brick because 为什么丢砖头？No one else would stop，因为没有一个人停车呀。所以逼得我不行，我只好丢砖头出来了。丢了砖头，车子才停下来，因为其他的车子都没人肯停。Because no one else，没有其他的人 will stop。哇，这小孩哭了，哭了很伤心。他说，with tears，他的眼泪 dripping down，怎么样？滴下来，dripping 是一个滴滴答答的滴。下雨也可以说 dripping，从屋檐上滴下来，那也是一个 dripping 啊。脸上滴眼泪，我们这个叫 dripping down。dripping down his face and drip off his chin。chin 是哪里呀、啊、？chin 是我们什么部位？脸庞，对，我们的脸颊上面。OK，从他的脸颊上面就是整个滑落下来了。The youth 是指这个年轻人，这个小孩儿哈，这个小孩儿 the youth。青少年都叫 youth 了，pointed to 指向什么地方？A spot just around the parked car，就在那个停住的车子的旁边，就在他附近那个地方，他指着一点。It's my brother，那个就是我的兄弟。OK，he said he rolled off the curb。什么叫做 curb？curb 这个很重要。什么叫 curb？路肩啊，那个行道那个旁边那个有点点弄起来那个对，路肩，在路旁边
通常是我们水泥做的那个路旁边的行人道的地方稍微高起来的一点，那个我们叫 curb。好，像现在哈，疫情期间，比如说我网上订个菜，你没有，今天刚好会开，哦，我们关一下，静音一下，啊，静音一下 ，OK， 好。The curb, OK, 比如说现在疫情期间，我网上订的菜或什么样，人家不可以送到我的门什么什么，他可能就送在路边，我外面的草地旁边的那个就叫做 curb, 那就是一个稍微高起来一点水泥的地方，那个就叫 curb, OK, 你车子停在那个地方必须停下来，靠着路边停的那块高起来的地方我们叫 curb。 好，你看我的兄弟，那就是我的兄弟。He rolled off the curb. Rolled off 是什么意思？ And fell out of his wheelchair. 因为这个他的这个兄弟是坐着轮椅的，他从他的轮椅上跌下来 ，fell out of his wheelchair. 然后呢，他是 roll off the curb. 他从那个路边有没有 roll off 是指怎么样？滑过去，整个是滑出去了。他可能本来是走在那个旁边的那个水泥的那个地上，但是从那个给滑出去了，人就整个摔出去了。OK, roll off the curb, 他本来是在那个 curb 走在那个路上面，但是从那个地方 off, 就是从那个地方脱离了。OK, 他的轮椅整个滑出去了，然后人就摔下来了。And I can't lift him up, 我没办法把他给扶起来。你知道小孩子的体重本来有的稍微青少年就不轻，再加上还有还有一个轮椅的话，这个重量很重的，这个小孩肯定是扶不起来的。I can't lift him up. Lift up 就是把他给扶起来。Okay, 好，我们下面再请一位来帮我们读一下。Now sobbing. Okay, 哪一位来帮我们读一下？有没有人可以举手帮我们读一下这一段？好，我们请春晴来帮我们读一下，谢谢春晴。Now sobbing, the boy asked the stand executive, "Would you please help me get him back into his wheelchair?" He's hurt, and he's too heavy. Heavy for me. Okay, wheelchair 轮椅这个字非常容易念，前面就是轮子，后面是椅子，把它和一起加在一块念就是轮椅。Wheel, 你看 W-H-E-E-L, wheel. Okay, 两个 e 是长音 ，wheel 后面是 chair. Okay, chair 是椅子。好 ，Now sobbing, sobbing 是什么意思？知道什么是 sobbing 吗？哭哭啼啼。哦，就是好像啊，哭泣，在那里哭泣，含着，有的时候我们含着眼泪，然后吸着鼻子，这个就是 sobbing。OK, 他在那里啜泣。OK, sobbing, 他在那哭啊。The boy asked a stunned executive. Stun 是什么东西？谁知道 stun 什么意思？Stun 使什么惊呆动词？他惊呆了，因为说实在，小孩突然窜出来，用一块砖头崩把他的豪车给打了，他正在那气头上，火大了。这个年轻人怎么样 ？Stun， 他也是惊呆了。Stunned executive， 听到小孩居然讲这句话 ，right？ Stunned， OK， 好，把这个主管，他是一个主管嘛，哈 ，executive。把这个小主管他也是惊呆了 ，stunned。哇 ，Would you please help me？ 你可不可以帮助我？所以我们要请人家帮忙的时候，用很客气的口气，我们用什么 ？Would you please？Would you please？OK？Could、okay. you please 也可以，但是没有 Would you please 来的礼貌。OK？ 所以大多数的时候，你到餐馆去，哦，你要想吃什么 ？OK？Would、okay. you please？Give me some chicken. 能不能麻烦你给我鸡肉啊 ？Would you please give me some beer? 给我一个啤酒啊 ？Would you please give me a coffee?
可不可以给我一杯咖啡啊？就 Would you please? OK，Could you please 也很好，也是礼貌，但是没有 Would you please 来的。所以大部分我们在请人家服务，或者是你要去服侍人家的时候，大部分都是 Would you please? 麻烦你能不能椅子向旁边一点坐？我现在要给你上菜。Would you please? OK， 都是 Would you please? 好 ，Would you please help me get him back into his wheelchair?他倒在路边嘛，那个他那个兄弟，然后坐着轮椅已经倒了。现在你能不能帮，请先生麻烦你帮忙我 ，get him back into his wheelchair， 把他让他坐回他的轮椅，因为他倒在地上，我又扶不起他。哦，这个小孩太小了，扶不起来。麻烦你能不能帮我个忙，我让他坐回轮椅上。He's hurt 什么意思 ？Hurt。像 Michelle 常常讲 I'm hurt 什么意思 I'm hurt 痛啊受伤了 right he's hurt 他已经受伤了 he's hurt and he's too heavy for me 这个我这个兄弟太重了他对我来讲 too heavy heavy 是太重了 OK 这个重这个地方要用 heavy OK 他对我来讲太重了我没有办法我抱不动他我把他扶不起来 He's hurt 他受伤了 OK 他痛啊而且我也没办法把他扶起来 OK 我们下面这个是 Moved beyond words OK 好我们请哪一位来帮我们读一下我可以吗好可以麻烦 Tina Moved beyond words Moved beyond words The driver tried to swallow this rapidlyswelling lump in his throat. He hurriedly lifted the handicapped boy back into the wheelchair, then took out a linen handkerchief and dabbed at the fresh scraps and cuts. A quick look told him everythingwas going to be okay. Thank you, okay. and may God bless you. Wow, the grateful child told the stranger, too shook up for words, the man simply watched the boy. Push his wheelchair-bound brother down the sidewalk toward their home. Thank you. Okay, 我们一开始 moved beyond words. 这个什么意思 Tina? Moved beyond words.就是一个非常好的用法。听到他的话就是触动了。很触动、嗯、而且是怎么样是一种无言的一种感动。这个已经没有办法用言语来形容。他那种触动 moved 是指那个人被 move 了。他的内心被感动了。我是一种无言的感动。Beyond words, 已经远远超过这些言语可以说出来说得出来我没办法形容的这种言语无法形容的这种感动 moved beyond words OK 好那谁被感动了当然是这个 driver 啦这个开车的这个人嘛啊 The driver tried to swallow 是吞下来他想办法把它吞下去吞什么呢 The rapidly swelling lump 什么叫 swelling lump肿块吧 ，lump 是一个小肿块 ，swelling 是好像有点肿起来的 ，OK， 好 ，swelling lump rapidly 很快的肿起来的一个小肿块，在他的喉咙里 ，OK， 哎，他怎么会突然间喉咙里有个肿块了？怎么会这样？这个是什么？其实这个人。你知道我们感动的时候其实我们也是有流眼泪但是那个眼泪可能量不足以流出来但是它会往你的鼻腔下去 OK 所以这个时候就好像你的喉咙里面就好像有一小块东西在那儿堵在那儿一样这样子 OK Rapidly swelling lump 就是指你喉咙里好像就有一块什么东西在那儿不见得是痰可能就是你的口鼻分泌物但是其实是它是因为被感动的成这样它就可能是眼泪往鼻腔里面流就会有这么一个东西 rapidly 很快肿起来的一个小块
在他的喉咙里头。哇，他很感动啊，他非常感动。中文怎么翻译？他们凶也凶不起来啊。中文怎么翻译？不能这样说吧？中文要说好一点吧。哽咽可以吗？可以说他哽咽，可以说他哽咽，但是人有的时候就是你的喉咙里就有一种莫名的不没办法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就是喉咙一块东西堵在那儿，你就咽不下去了，你知道他想办法把它给咽下去，就是想办法用这种方式来平抚自己的情绪。我们在感动的时候常常都会有这种做法 ,OK, 就是说你一激动的时候你就感觉好像一下堵住了喉咙，本来是想要发作出来，非常痛恨这个孩子，想要骂他或者是想要怎么样，但是已经骂不出来了。然后孩子现在告诉他，给他看他一个兄弟是从轮椅上跌下来的，所以他看了之后内心就更感动，是这么一个感触。 OK, 好。 He hurriedly lifted the handicapped boy. 这是一个 handicapped boy, 他是一个残障的小孩，对吧？那个从轮椅里跌出来的是一个残障的小孩，所以 hurriedly 是很快很快的，赶快赶紧去把他怎么样扶起来， lifted 把他扶起来， back into the wheelchair 把他扶起来坐上那个轮椅上面。 then 然后呢， took out 他从他的口袋里拿出一个什么 linen handkerchief, 谁知道 handkerchief, 现在好像已经没人用 handkerchief 了。Linen 是麻布的，什么？手帕 handkerchief 啊，这个字挺长的 handkerchief 指的就是手帕。所以这个人嘛，他有身份有地位，又开豪车，当然他身上带了手帕，拿出一个这个麻布的这种细麻布做的这个手帕，然后呢 and dabbed at the fresh scraps and cuts, 这个是什么东西啊？这个指的是谁身上的？残障小孩。那个残障的小孩身上已经有伤口了，因为他跌倒，对吧？他有 scraps and cuts, 他有切口，可能是有伤口了，都有 scraps and cuts, 他是有伤口了。OK, 他赶到看到这个情况，赶快就掏出手帕来给那个孩子盖在他的伤口上 ,dab, 然后擦拭 ,dab 有盖在上面或者是轻拍轻轻的擦拭他的那个伤口 ,OK, 就盖在上头 ,dab at the fresh scraps and cuts. 好 ,a quick look told him everything was going to be okay. Quick look, 他很快的看了一眼 ,a quick, OK, quick look, 很快的看了一眼之后呢，他自己就明白了，这个开车的人知道说怎么样 ,everything was going to be okay.哎呀，小伤口了，不是很大的事情。Everything will be okay, okay, 没有什么大问题，不会有大问题的。这个孩子不是受很重的伤，或者只是小伤哈，一些 scraps and cuts, 就是可能皮肤被有切到了，或者是有裂痕了，或者是有什么伤口了这样子。Thank you and may God bless you. 哇，这个孩子很有礼貌啊，跟他说什么？Thank you and God, 我们一般都讲 God bless you, 其实完整的句子就是 May God bless you, May God bless you, 希望上帝祝福你 May God bless you. The grateful child told the stranger, 哎呀，这个孩子太棒了哈，这个孩子是非常非常非常有感动而且非常有喜悦的这么一个孩子，他是受祝福的这个孩子，这个孩子就这样告诉这个陌生人，看他很有礼貌 ,Thank you and may God bless you. Grateful 是什么东西 ?Grateful, 谁能告诉我 Grateful 什么意思 ?Tina 知道 Grateful 什么意思？就他这个小孩很感激涕零吗？很感激，他非常感激，非常感谢，而且孩子很有礼貌，对吧？嗯。Too shook up 是什么？太怎么样怎么样了。Too shook up for words, 什么叫 shook up for words?震惊他能说出这样的话，他被他说的话怎么样，哎，一下震惊到了，没想到孩子能说这样的话，他太为他所讲的话太震惊了，孩子说出来的话，这个司机太震惊了，这个、开车的人 The man simply watched the boy, 他就只能
说不出什么话，就看着这个小孩。然后他又做什么 ？Push his wheelchair-bound brother. OK, wheelchair-bound 是一个形容词，形容他这个兄弟坐在轮椅上的这个兄弟。那么 wheelchair-bound 是什么意思？常常用到 wheelchair-bound 这个形容词。你爸爸最近怎么样了？身体如何？哦、oh, ，he's wheelchair bound， 他已经坐轮椅了。这个坐轮椅通常都不是暂时的坐，意思就是他坐轮椅已经跟轮椅绑在一块儿，他是离不开了，他已经坐轮椅了。我爸爸身体越来越不好，现在已经坐轮椅了。He's wheelchair bound。OK， 我家里有一个姐妹，这个姐妹身体很不好。你姐妹怎么了 ？She's wheelchair bound， 她已经坐轮椅了。所以讲到这个人是坐轮椅 wheelchair bound 的话，都不是小毛病，他就是长期要坐轮椅的那一种。OK， 好，他就把他那个坐轮椅的那个 brother 哈，那个兄弟呢 push down，push 就是推，把他往什么地方推呢？推下这个 sidewalk。sidewalk 就是指我们住家旁边的小道，通常都有个小人行道，沿着那个房子走，路边的小街边的那个叫 sidewalk。Toward their home， 把他 push down 推下了那个行人道，然后往他们的家里就推过去。啊，这个开车的人还是很有爱心的。好，我们再来看一下，还有一段，请谁帮我们读一下 ？It was a long， 来，谁帮我们读一下？Esther 帮我们读一下好吗 ？It was a long。It was a long slow walk。Back to the， 不认识 Jaguar， 就是 Jaguar 就是那个豪车。The damage was very noticeable， but the driver never bothered to repair the dented side door. He kept the dent there to.Remind him of this message. Don't go through life so fast that some has to throw a brick at you to get your attention. God whispers in our souls and speaks to our heart. Sometimes,When we don't have time to listen, he has to throw a brick at us. It's our choice to listen or not. Okay. It was a long, slow walk back to the Jaguar. 他把孩子都送回他们家里面去了，把孩子扶起来，然后也给他擦擦他的伤口啊，给个手帕哦，是因为那孩子身上有划伤了怎么样，然后把他推回他家里面去了。那他自己就要走回他的这个豪车了，这个 Jaguar 捷豹的车子，对吧？但是这一路走回去 ，It's a long slow walk， 怎么样？这条路走的挺长的，又走得很慢，为什么长？为什么慢？为什么不快一点呢？赶快走回去就开车就跑了，为什么不要走的 long and slow 呢？为什么？因为他在思考，他在思考，他在想事情，这件事情给他一个教训，right? The damage 是指那个损坏，你记得那个砖头丢出来已经把他的边门给打坏了。The damage was very noticeable. 什么叫 noticeable? 很明显啊。很明显，很显著的，就看得出来的 ,OK?那个伤，那个车子损坏的部分是看得很清楚的，那个地方砖头打进去一定凹下去一块嘛，对不对 ？OK, noticeable, 所以这是一个很好的字 ，noticeable。如果我们中国人写的话，就是哦，那个伤很重，或者那个门很坏，怎么样怎么样 ？OK, big damage。这个地方你用 noticeable 的时候。别人很文雅，而且别人一看就懂得你的意思。那个伤其实是很明显的，很显著的。But the driver never bothered to repair the dented side door. Dent 就是指凹进去的
Dented 就是指那个门被凹陷进去的那一块。他呢 ，never bother， 他根本也根本不想 ，never bother， 对他来讲无所谓 ，bother 是根本 never bother 无所谓，他无所谓去修理这个 dented side door 那个门凹下去的那一块，他不在乎了。为什么呢 ？He kept the dent there to remind him of this message。他保留了那个凹陷下去的那个伤痕，是为了门上的那个凹陷，是为了要提醒他自己下面的这个信息。他要提醒他自己 ，remind， 注意这个 I 的音哈 ，remind him of this message。什么样的信息呢 ？Don't go through life so fast。在生命里面，很多时候不要走得太快，不要太快。Don't go through life so fast， 快到什么程度？快到以至于 someone has to throw a brick at you to get your attention。 不要走得太快，快到有人必须要丢一块石头来引起你的注意。 OK， 就是因为大家都不肯停车下来，没人可以帮助这个小孩，太担心了，他的兄弟倒已经受伤了，倒在那个摔出了那个轮椅，没有人可以帮忙，所以他只好用丢这块砖头来引起人家的注意，才会有车子肯停下来帮助他。OK， 所以我们在生命里面常常不要走得太快，快到以至于有些人必须要丢块砖头来提醒你，来让你注意，引起你的注意。God whispers in our souls and speaks to our hearts。上帝常常在你的耳边耳语 ，whisper 是轻轻的在你耳朵边说，在你的灵魂里头耳语 ，in your souls 啊 ，soul 是你的灵魂，在你的灵魂里面 whisper 他的耳语，小声的说 ，speaks to your hearts， 上帝会跟你的心说，跟你的心灵说话。Sometimes when we don't have time to listen， 很多时候。我们根本没有时间听 ，We don't have time to listen。我们没有时间听，上帝要怎么办？他要提醒你，那要怎么办？好吧，上帝的方法就是 ，He has to throw a brick at us。他要丢一块砖头给我们，对着我们打一块砖头。It's our choice to listen or not。那是我们自己的选择，你要听还是不听？OK， 所以很多时候这个事情的发生的不是偶然，上帝可能万事皆互相效力，那个孩子在那里是需要帮助的，上帝需要你去帮助那个孩子，可是你开得太快，你根本听不到，好吧，那上帝只好想出一个方法，让这个孩子用一块砖头来提醒你。所以这个开车的人，他要让这个教训提醒他自己，很多时候要开慢一点，在人生的路上很多时候不要开得太快，而且呢，在人生的路上，我们要倾听，我们要注意听，上帝常常在我们的灵魂里面跟我们说话，透过祷告跟我们说话，让我们看到异象，或者是直接对我们的心里面就说话 ，speak to our hearts， 直接对我们的心说话 ，OK。那很多时候我们就是没有时间去听，太忙了，哪有时间听上帝讲话 ，right？ 那没办法之下，上帝只好怎么样，丢一块砖头。来提醒我们，然后这个时候就是你的选择了 ，It's our choice， 我们就要注意选择，我们是不是要听话，要听还是不听 ？It's our choice to listen or not。OK， 所以啊，今天这个就是这篇文章是讲这样，非常简单，没有什么太多的生词，还是一样哈，我们的文章的原则都是没有什么很难的字，很难的生词，没有。但是就是很生活化的东西，希望大家的英文可以从这些地方可以慢慢的去加强。这个文章我建议大家回去之后多读几遍，可以多读几遍，然后这些生词你就会非常熟悉。其实有的时候现在不是生词的问题，因为都没有生词，而是我们念的不够多，朗读的不够多，所以我们就不习惯，我们念的就不习惯。OK， 好，像这个 noticeable，OK、okay?。这个字非常非常好用 ，OK， 它是比如说，我一个邻居，他挺富有的，富到什么程度 ？Noticeable， she's rich，
Okay, her richness is noticeable. 她是那种很显著的富有，就是你一看就知道她是有钱的。Okay, 她的美，漂亮 ，beauty， 美成什么德性啊？什么怎么美法呀？哦 ，noticeable 就是很显著的，大家都会转过头去看她的那种，就叫 noticeable。她是懒，懒得不得了，懒到什么程度啊 ？noticeable， 她是非常。马上就是人家一看就知道你懒的那一种，太明显了，你这个懒的太明显了啊，或者是你说谎啊，说谎话 ，it's noticeable， your lie is noticeable， 你的谎话太明显了，我一看我就知道的，不要再骗了 ，noticeable， 所以 noticeable 这个字非常非常的好用 ，OK， 这个字我们可以学起来。好，有没有什么问题？嗯啊，我想问一下那个，哎，好，你先说怎么样？是我吗？好 ，Steven， 你先说好了，没关系，你说。啊，我想问一下，他为什么不说哥哥还是弟弟啊？一般说 brother 的。在美国 ，That's my brother， 你常常分不清楚。中国人一定要分清楚，一开口就不是哥就是弟，因为我们那个两个字很清楚。但在美国 ，Oh, he's my brother。你除非你再细问 ，Is your elder brother or is a younger brother? Oh, he's younger than me。好，那他是我的弟弟，你才知道那是你的弟弟。很多时候都不会跟你明说，这是习惯的问题。所以我们只知道是 brother， 不知道。OK， 好，还有哪一位 ？Jack 是不是 ？Jack 有什么问题？对，就是那个 Move Beyond the Words、啊、那一段、To shook up for words， 我感觉这个单词写错了，感觉在哪里，就是震惊的说不出话来。对，你觉得错在哪里？因为这个地方这个前面是个 to shook， 这样应该是个形容词，我感觉应该是 shaken， to shaken 是不是？嗯，是不是它还有个过去分词也是 shook， 我就不知道了。这个单词是 shake， shook， 它也可以，它也可以，它也可以用过去分词 ，right？ 它也可以用过去分词，啊、对、啊。他们很少用 en， 很少，很多老美他们写文章的时候很少用那个。好、啊，嗯哼，好，还有哪一位？还有哪一位有问题？还有一个问题我想再问一下，就是这个砖是不是有时候上帝可能会让我们生病，类似这样的事情出现，那我们比如说我们生病，我们真的需要思考，上帝要对我们说什么。 对， 对，你这个文章基本上也不要把你搞得疑神疑鬼，但是我觉得很多时候他要你就是在生命里面你要放慢你的脚步。人在得意的时候，你看这个人又年轻又 successful， 他又是很聪明又很成功的这么一个人，他开着他的豪车可得意了，可是上帝可能在那一刹那，上帝要你去帮助一个人。你很多时候在生命里面我们要放慢了脚步，去注意我们身边周遭的人，上帝可能要有话要对你说，上帝需要你，他在灵里面会对你说话，或者会给意象给你，需要你去做其他的事情，所以我们要怎么样，要倾听，这个非常非常重要。那就是说在我们生命当中没有unexpected things， unexpected 万事皆互相效力，你记得吗？万事皆互相效力，很多事情我祷告了很久为什么还没有发生，有可能这件事情神要成就的话，他需要透过其他的人去做了其他的事情，然后再来回应到我的身上来。Right， 同样的道理，也有可能这件事情我要上帝提醒我，我要先为这个跌倒，从这个轮椅上跌倒的孩子，我要先为他做一些什么事情，然后我从这个里面上帝要给我一个教训，让我学习到什么功课。对， OK， Esther 有什么事情？ Esther 来。我觉得哈，现在中国有一句话，就走得太快，把自己的灵魂都落下了。所以这个例子呢，是看上去
是好像他停下来来帮助这个小孩，是，但是可能更多的时候是，你看他回来的时候为什么走那么慢，觉得那条路那么长，实际上是神要给他功课，并不是说就是说神让我们走慢一点好去帮助别人，其实是神要让他来思想他自己，我觉得更多的可能是为了让他来思考他自己，你到底应该怎么样过活啊？你应该更重要的是什么？我想神借着这个，要不是年轻人，你看，哇，可能最后就不知道滑到哪里去了。可能他原来是信上帝的，最后哇，方方面面都很得意啊，完了就离开上帝，快快乐乐走向地狱了。我想这是上帝为了救这个 driver。对，而且你注意那个孩子跟他讲一句话 ，May God bless you。对， right? 对对，他说 Thank you， 他可以说只要说 Thank you 就好，可这个孩子跟他提到 May God bless you。对对对对，是，希望上帝祝福你，希望上帝祝福你 ，right？ 他可能在他的生命里面，这个得意的这个年轻人，意气风发，他可能早就已经忘记上帝了 ，right？ 对 ，That's the reason why。OK， 好，还有没有其他的想要分享的？我可以还问到一个问题吗？可以，请说。这个文章的，因为我不明白，放前面一点的 ，No one will stop， 那个是我不太清楚是什么意思。在什么地方 ？No。上面那里 ，No one will stop。哦，他跟他解释，问他为什么要这样做，是不是 ？No one else will stop。No one will stop。I threw the brick。我为什么丢砖头 ？Because No one else would stop. 没有其他人会停车啊。他前面可能已经喊了很多挥手啊，跳在那里跳来跳去啊，什么，没有人理他。那他最后逼得他只好，他说 I threw the brick because no one else would stop. 因为没有其他人会停车，都不停车，我只好丢一块砖头出来。他很着急要救他的兄弟 ，right? No one else.这个叫连起来用，不可以拆开来，不可以说 no one， no one else， 你要习惯这个用法 no one else。 比如说常常有这个 nothing else， nothing else， I have nothing else to do。 我下午，你为什么下午在玩游戏，为什么？哦，因为 I have nothing else to do， 我没有其他任何什么事情可以做，我只好打游戏啊。 I have nothing else， right？OK, no one else, nothing else. OK, 这些都是可以加一个 else 在后面，我们习惯这种用法。OK, 好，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OK, 好，那我们今天这篇文章就到这里，然后我们待会儿把这篇文章发到群里面，大家分享一下。这篇文章我希望大家多读 ,OK, 多朗读，而且把这个读的音就是想办法把它读出来，然后你再多读几遍，我相信你读五遍之后你就会有感觉，你会知道说哪些字是应该一块念的，哪些字是可以分开来的， OK， 那你就习惯了这个英文的语句。如果你每一篇文章拿到你手上，包括我们的圣经的，我们每天读的三十节圣经，你也这样子读的话，对你一定非常非常有帮助，你的英文进步就会非常快非常快，而且每一个字的发音你要把它搞清楚，如果你还不会你就要把它搞清楚，像这个 wheelchair OK， 像这个 handkerchief 是什么，手帕手绢 OK， 好，现在很少人用了，就是以前是大家闺秀用，现在都没人用了 OK， 好，所以像什么东西 handicap 这个是我们常常用 OK， 我们在中国可能也是这样，是不是有保留一些停车位是专门给残障人士用的，所以我们在一个大商场门口的停车位比较靠近，你不需要走很多路的那些好的停车位，他可能都用特别的油漆给你画起来，告诉你这个只有残障人士可以停
handicap， 这些是残障人士专用的停车位 handicap， OK， 那那个人看起来一瘸一瘸一拐一拐 handicap， 他看起来就是有残疾的，我们叫 handicap， OK， 好， handicap 这个字也是常常用的哈， handicapped boy， 好， my mom is handicapped， 我妈妈已经残废了，残疾了，嗯，就是她不是腿脚不方便了， handicap。所以这些字都是很平常用，这个里面几乎没有太艰深的字，没有。OK， 好，我们今天就到这里，然后我们一起祷告，分散开来哈。OK， 好，亲爱的阿爸父神，感谢你，我们今天读了这一篇文章，上帝告诉我们，我们在我们的人生里面，我们很多时候我们要放慢了脚步，我们要常常环顾四周，在我们的灵里面，在我们的周遭，我们的身边，我们要去注意有哪一些人是需要我们帮助的，我们要常常的冷静下来，静下来，我们要听上帝给我们的信息，很多时候上帝在我们圣灵在我们的耳朵边耳语，在我们的灵里面对我们说话，给我们看意象，或者是告诉我们我们应该要去走什么方向，做什么事情，但很多时候我们的借口都是我们没有时间听上帝的，我们没有时间，我们也不愿意听。神啊，求你改正我们，修正我们，告诉我们这样做是错的。我们在人生里面，我们要随时能够慢下来，能够倾听圣灵的声音，让我们知道我们随时在人生的路上要亦步亦趋走在神的后面，而不是我们自己走在神的前面。感谢神，我们今天读了这样的文章，给我们帮助，给我们力量。好，我们现在要分别开去保守每一位弟兄姐妹他们今天生活的脚步，也祝福他们，祝福他们有从福音的文字里面得到力量。我们这样祷告，奉靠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阿们，阿们，谢谢，谢谢，谢谢大家，谢谢，拜拜，拜拜，谢谢，谢谢，拜，谢谢，美高 bless。